天来分享一个简单的水煮荷包蛋，看似简单，但很多朋友一煮就散。下面分享一个小妙招，保证大家一看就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首先，根据自己家庭人口的数量来选择新鲜的鸡蛋，摇晃起来不晃动，确保没有散黄。清洗干净，放在一边备用。接下来，每一个小细节都非常的重要。平底锅中，我们加入适量的纯净水，盖上盖子，大火把水烧开。利用这个时间，我们给盘中放入半小勺的漂亮水，贴近盘子，打入一颗新鲜的鸡蛋，确保蛋清呈现漂亮的形状。打开盖子，由大气泡变成小气泡，直到气泡消失，这才是鸡蛋不散花的关键。贴近水面，下入锅内，